做2026年8月初2，三个教会主日礼拜。大先，咱来听读圣经。阿摩司书第9章11到15节。上主讲：伫迄日，我要重建大必倒坏的布边，我要修补伊的破屉，要对荒废中重新起造，互伊恢复早前的情景，互以色列会当得到剩落来的以东人以及所有属我的国家。要成就这个事的上主安尼宣布：上主讲，日子要到，收割的会互犁田的日着，搭铺道的会互种葡萄的日着，大山会滴甜酒，小山会流新酒。我要带我受掠的子民以色列倒转来，因为重建荒废的城市，搁住伫遐，因为栽种葡萄，啉出产的酒，因会耕作果子园，食出产的果子。我要互因徛起定根伫家己的土地，因袂搁互人对我赏赐互因的土地废起来。上主恁的上帝安尼宣布：审判甲复兴。弟兄姊大家平安。做事人伫农作物收成了后，会看是倒一种的农作物，无论是要收藏还是卖去市场，拢着经过几啊道的手续，豆豆整理，最后分级处理，甲上歹的淘汰掉，好的以上才收藏，还是卖去到菜市仔。去到伫菜市仔要净生动物的肉，动物伫屠宰了后也会分部位，甲有价值的留落来，无价值的无路用的部位，就变成做是粪扫处理掉。上帝审判看起来也差不多，若像是最后历史最终的处理，将好人甲歹人分开。毋过，审判却毋是结束，也是新的复兴的开始。阿摩司书讲到审判，也用复兴，互人看见新的愿望甲新的生机。大先，咱来看分段。第一段伫第9章1节到4节，这段的异象。阿摩司有看见第5个异象，就是这段甲审判。上帝徛伫这段的边仔，这个这段是拜金牛上的这段，是带人拜异教行远错误信仰的大本营，假宗教信仰的中心。上帝讲着将跳蚤甲引导，互厝顶放陷落来。若缀无死的，也要互刀刣死。就算逃走的，乌空密伫阴间，也要甲伊掠出来。有才调爬上天的，也要甲拖落来。密伫加密山、深山哪内的，也要甲掠出来。密点海里的，也要互海怪夹着。就算互对着掠去，也要死伫刀剑。这意思是讲，无论伫天涯海角，拢要互上帝的刑罚，无法度逃闪。第二段伫第9章5节到6节，上主的权能。伫遮称呼上主有2个身份：至悬的上主甲万军的统帅，形容上主的威严可怕。蒙地地洋，
互全地掌权降价。上主徛起伫天顶，伫地上下穹苍的地基，也互海水拼伫地上。上帝也上帝权能也是超越任何人甲所有的生命，因为只有伊才是真神上主。第三段伫第9章7节到8节，上主救赎外邦。上主讲，伊毋但听以色列人，也听古实人，也就是苏丹、以索比亚的人。上帝带以色列人出埃及，上帝也有带以色列人的对敌非利士人出加菲得，搁带叙利亚人出革尼。上主关心以色列，上主也关心其他的异族。救恩并毋是以色列永远的靠山，有侪的以色列国就是会受审判灭亡。总是上主会留部分雅各的子孙袂一尽消灭。第四段伫第9章9节到10节，上主要害以色列甲列邦。伫审判的时，上主要甲以色列甲万国放伫同一个台仔，做伙刣，搁刣甲真幼、真清气。所有罪的人，拢无法度逃脱，拢会死伫刑罚的刀下。第5段伫第9章11节到15节，以色列的复兴。伫上主的日来临的时，上主要重建大卫倒坏的布边。大卫的布边也指大卫家，也通指大卫王朝，也是咧讲合一的以色列国。上主要修补伊的破缺，互伊对荒废中间重新起造，也互伊恢复早前盛世情景，互以色列会当得到剩落来的以东人以及所有属上主的国家。即节也有圣经学者指是咧讲基督弥赛亚的来临，互属主的万国万族拢会当伫甲上主的子民以色列诚做合一。阿摩斯描画以色列复兴的蓝图，守寡的会互犁田的入着，踏葡萄的会互种葡萄的入着。这意思是讲，修行还未结束，就已经开始赶麦种作，是大丰收的情景。受掠的人民会倒转来重建家园甲产业，也会当安居乐业，袂搁再流离失所，通安定伫上帝所赐的土地，安心自在徛起。阿摩司书第9章对咱的教示，头一项咧讲到着异端，也是讲错误的信仰，伊的结局是灭亡。先知阿摩司指出，北以色列国最大的罪就是拜金牛仔像错误信仰，导致国家甲人民陷入异端的崇拜，最后的结局就是上帝受气、审判甲刑罚，行往灭亡、受掠的死路。金牛仔信仰起源历史悠久，上早是摩西带以色列人出埃及来到西奈山骹。摩西上山40日，领受上帝诫命。毋过人民等无摩西毋知伊的死活，爱阿伦为因铸造偶像做上帝。阿伦做出一只金牛仔像，因就甲当作上帝得拜。
摩西落山去甲摔破10条界的石板，佮拍破金牛仔上瘾做符，互因掺水来啉。迄道毋悔改的以色列人受杀死，约有3000人，这记载伫出埃及记32章。后来到所罗门王死了后，以色列分裂成做南北国。北国耶罗波安为着要巩固家己的政权，惊伊人民若落去犹太的耶路撒冷圣殿敬拜上帝，早晚也会互大卫王朝气毋过，所以伊伫北国的但甲彼得利分别铸造2只金牛仔像，讲这是上帝的神像，也另外设立阿伦子孙以外的人担任祭司神职人员，也带头来带领以色列人拜金牛仔像，毋免搁千里迢迢去到耶路撒冷守节敬拜。北以色列国甲人民就因为安尼一路陷入伫异端错误宗教信仰中间，不断败坏犯罪，最终行上灭国受掠的命运。北以色列表面上有真热诚的宗教信仰活动，人民嘛有献祭奉献守节的参与，毋过因甲上帝当作偶像，也甲偶像当作上帝，就陷入伫长期异端错误的信仰下面，国家、人民、社会陷入伫罪恶的生活，到伫落尾就是上帝的审判、整顿甲灭亡。咱若对生态学来看，因为不同引进外来的物种，有时阵经过一段时间，就会演变成做是生态的浩劫灾难，亲像遍地的金宝螺，沟仔底的粪扫鱼，这北国鸟青皮杜定就是绿棕蜥，这个日月潭的鱼虎，也是讲四界拢看会到小花曼泽兰，伫金门的孔雀等等，这个拢是外来的物种后来成做生态的灾难。异端的宗教信仰，也是加添还是减少一寡信仰的本质，透染了就成做毒素，落尾就变成做危害灾难是恶流。启示录22章18、19、19节讲，我甲大家听到这本册有言的话的人警告，老人甲伊加添，上帝会将这本册所记的灾祸加添互伊。老人删除这本册有言的话，上帝嘛会对这本册所记换命树甲圣城的福分删除伊的份页。这毋是干那针对启示录的话在讲，也适用伫基督信仰的基本信条，是袂当增删，也是乱施解说。第二，则咧讲上主关心疼惜万国万民。以色列原本以为上帝伫万国万族万民的中间独独拣选因成做上主的子民，所以因是上尊贵、上优秀的种族。总是上帝互因重新认清事实，也互因摕掉无必要的优越感。上帝讲，伊也关心好款待伫古实人，
上帝毋若带以色列人出埃及，上帝也带以色列人看做是对敌的非利士人出加菲托，也带叙利亚人出建尼。因对以色列人来讲，毋若是外邦人，而且毋捌上帝，是无信上帝的人，总是上帝也疼因、关心因。咱也通伫新约福音书中间看见，耶稣也经常关心疼惜外族人，亲像互迦南妇人破病的囡仔好起来，医好撒玛利亚太哥患者，以及甲撒玛利亚的妇人伫井边谈道等等。搁福音也着传到地极，互所有包括犹太人、撒玛利亚人、外族人，拢通得到基督福音的救恩。上帝照着阿摩斯的话，甲以色列人同条放血，也咧甲因讲，上帝疼基督的救恩也普及万国万族万民。毋若是咱做基督徒的，遐个还毋捌上帝、无信耶稣的人，上帝嘛疼因，咱也着疼因，关心伫因。第三，心存仰望，等待复兴。阿摩司书讲上帝的审判，也讲上帝的更新，讲上帝的公义，也讲上帝的怜悯甲慈爱，讲上帝要刑罚，互以色列人灭亡受掠，毋过也讲要互因回归倒转来重建家园。伫第9章11到15节，描绘以色列复兴的远景。分裂的南北国要再次合一连结，恢复亲像大卫做王的盛世。连雅各以色列的兄弟以东人甲属伫上帝的国，也拢要联合做伙。五国出产丰富，袂富收成甲加工。上主也要带受掠的子民回归故土，重建家园，搁通伫上主赏赐的土地安居乐业，欣欣向荣。阿摩司互咱看见上帝所赐信仰的韧性，无论伫罪恶中悔改、觉醒、受苦，甚至亲像灭国受掠，一无所有，还是伫回归重建万事难，拢会当安心交托互上主的帮赞，进入伫丰盛生命甲祝福的新复兴。愿咱持守圣经的真理，无受异端偏差信仰欺骗引诱，也无自认为咱是基督徒就真优越。咱也着关心疼惜伫上帝创造照顾的万国万民万族，也互咱伫患难苦难的中间，咱听候上帝怜悯甲复兴。咱做伙来祈祷。主，阮感谢你的听，互阮伫今仔日读完阿摩司书，阮也看见上帝你会透过阿摩司所讲遮个公义的话，互阮也知阮着爱有一个好的良善的社会生活，国家的生活。也求主你也看顾帮赞，互阮会当疼惜伫主你所创造即个世界，特别也关心伫甲阮无共款信仰、无共款文化遮个其他人，因为因也是上主你所疼，阮嘛期待主你的复兴临到，互阮伫即个得到生命丰盛的中间，也要成做即世代的祝福。
阮伫你面前献上恳求祈祷，靠耶稣的名，阿免。上帝会行做盘过伫咱一切所求所想的，就是照伊所运行伫咱的权能，愿伫教会，甲伫基督耶稣，荣光归到万世，代代无煞，阿免。